比特币会在什么时间点下破25000呢？如果你对这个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来看到比特币的日线，我们可以发现呢，比特币目前正在$25000左右的支撑上面挣扎。那什么时候我们会下破呢？其实我们从当前的盘面来看，很明显已经走空了。但什么时候会下破呢？而且我们这个下破它肯定是非常非常关键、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们在上方的这个区间它累积的太大了，这个派发区太大了。那如果我们下破的话呢，我们是一定要见到有很大量的量能出来，那我们才可以说这个下破呢，它是真实的下破，它的可信度比较高。就像我们前面这里的量能一样，如果说能再产生这种级别的量能，那我们就可以说，我们这波下跌呢，我们这波下破，它的可信度是很高的。那如果我们下破了25000我们要再重新回到25000的上方呢，至少都要半年的时间。因为我们在上方这个区域我们走的这个时间真的是太长了。如果说25000被下破的话，那上方所有买入现货的人呢，或者说做多的人呢，都会被套住。那要让这些人割掉他的部位之后呢，行情才会再次回到25000上方。我们在上方走的时间真的是很长很长，已经到目前为止呢，已经很接近半年的时间了。那如果说我们要限定一个期限的话呢，就是比特币它一定要在这个时间点之内下跌跌破如果说超过这个时间点的话呢，那对空头来说就会渐渐不利了。就有点像你可以看我们之前呢多头其实曾经有很多次机会比如说我们这次上涨的时候，多头它就是有机会突破前高，开启我们下一段的行情了。然后呢，我们在调整完过后呢，它又有第二次机会了。这次爆拉呢，我们也是继续走震荡，所以其实震荡的时间一久呢，也会对原本有优势的这一方当然原本是多头产生慢慢有点怀疑，甚至后来就走空了。那其实对空头来说呢，也是有一样的效果。我们要在一定的时间之内就要跌破。如果说我们这个时间过了之后还没有跌破，那其实对空头来说呢，就会变得不利。那这个时间点呢，我们可以抓一下，我会认为大概就是1个月的时间。我们在上方的时间呢，也就是在28500的上方我们走了55天，55天嘛。那我们从下破一直到现在为止大概是走了20天左右，或者说这个17、18天左右。那其实跟上方呢，也就是大概1个月左右的差距，大概1个月。所以呢，如果我们说从当前的时间点我们向后拉1个月的话，向后拉1个月，那我们会在10月初之前，也就是我们会在9月就见到它下破25000，这个才是比较合理的情况。如果我们按照当前的盘面来判断的话呢，我们会在9月的时候，或许是中下旬左右下破，才是一个比较合理的情况。那如果说我们到了10月上旬，也就是比如说到了10月5号到了10月10号等等的这种时间点前后呢，那么我们这波空头它就会慢慢转变成对空头没有优势所以我们必须在这个时间段之内下破。那其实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时间点呢，就是减半我们减半呢，预计会在2024年的4月左右，2024年的以前是说4月中旬中下旬不过现在区块出产的速度呢是有加快的，所以基本上会在4月的上旬，甚至3月底就会迎来减半。那我们可以测量一下，我们当前的时间距离减半它大概还有208天。如果208天呢去减掉我们刚刚增加的这大约1个月的时间点其实它也是可以符合的，对不对？我们把刚刚我们说的这2种情况呢给串在一起，25000这边嘛。那如果说我们在1个月之内下破然后我们还有209减31，也就是大概180天，大概半年的时间，跟我们刚刚说的是雷同嘛，是契合的。震荡之后呢，那我们再减半期又会再次回到25000之上。那如果说我们减半到来的时候，我们价格还没有在25000之上，或者说还测试不过25000的话，那么我们下一次还有没有减半期，这个可就不好说了。所以我会认为呢，我们上述的推论然后再结合我们接下来大家最期待的减半周期呢，这个行情时间点的预判它是吻合的。所以我们这波下破呢，它必须在9月底之前就发生，至少在10月初之前就要发生了，不然行情呢就很有可能就不是走
暴跌它就会继续走，比如说震荡啊之类的，或者说又走其他种走法，它就不会走暴跌，就会慢慢对空头不利。所以其实空头呢它是有时间限制的，就是1个月之内它必须下破25000，而且是爆量破，就像我们前面这种破一样。那我们可以来观察一下我们目前这波行情走成这个样子，其实呢我会认为对于多头来说是极为不利的。那对于空头来说，我认为占尽了优势，真的是占尽了优势。怎么说呢？我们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就是我们白色框出来的这种画门嘛，传统上我们称为画门，就是快速上涨之后然后又快速下跌，而且中间呢它并没有停留，它就是直接一根拉涨直接一根暴跌下来，又回到当初上涨的位置。其实这种情况呢有分很多种当然了，我们这次是由于消息面驱动嘛，但其实我们很多时候呢，我们在暴跌过后庄家他都会让盘面再拉升一下，看看还有没有人买入，因为庄家如果说是在派发的话，他总是希望筹码在比较高的位置卖出嘛，因为这样它的利润比较多。那我们可以找一次这种具体的情况，也就是庄家故意拉盘之后呢，然后看看有没有人买，有人买就卖给他，最好是越多人买越好。然后呢，等到真的没人买的时候，我们再砸盘。像是我们之前在519之前这个位置它所走的行情就是我们刚说的情况，暴跌之后，庄家拉盘看看测试有没有人买，有人买卖给你，有人买卖给你，而且这个拉盘的幅度呢会比较高它反弹到了618的位置第一个庄家拉盘嘛，第二个就是有很多散户真的追进来了，他真的追进来买了，那等到庄家把筹码都抛给散户之后呢，好，派发完毕，可以爆破了。那不过呢，我们当前的盘面我就不认为是这个情况我们当前盘面的这种拉升如果说紧接着是立刻的下跌的话呢，那就可以表示我们即使拉涨了，也没有人来追多。如果说有人追多的话，那盘面至少可以在比较高的位置持续一段时间才下跌。不过你可以发现，我们随后发生的行情呢，它完全都没有任何的停滞的时间直接就来一个暴跌。那也可以证实呢，我们在上方也就是大约在$28,500上方的这个位置套牢盘呢是很强烈的，或者说$28,500上方的套牢盘他们想解套的这种意愿呢是很强烈的，它才会价格刚刚碰触到了底线的时候呢，就迎来这么大的卖压，这么大的卖盘那这个位置也完全没有任何的需求。如果有需求的话呢，我们至少可以在上方震荡一段时间它不会立刻的就回落。好，我们切到1小时的话呢，不好意思我们切到4小时，我们也可以发现当前的盘面它在大约$26,450左右的位置呢，它有一个互换已经明确的形成阻力的效果了。像前面这个地方有阻力，这里有阻力，然后我们后面呢反弹测试的时候呢，它也产生了阻力。所以综上所述呢，我认为当前的盘面对于多头是极为不利的，甚至我认为随时都有暴跌的可能，随时都有爆破25000的可能。但是呢，我们是有时间限制的，我们必须在1个月之内就要爆破25000，不然就会慢慢空头的优势呢也会消失殆尽。那我们来看一下以太坊吧。以太坊的话呢，其实如果要做空以太坊我认为是比比特币要更好的选择，它是更好的选择的。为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周线来测试趋势线，比特币的已经破了，但是以太坊的还没有。由于以太坊它上涨，它是先于比特币的，由于我们之前有升级的利多嘛。那以当前的盘面来看呢，我们在上方大约$1700的位置呢，有一个很明确的互换。如果说要做空的话，尤其是这种趋势的空博弈它暴力下破趋势线的这种空单呢，我们可以考虑把止损呢放在这个前高，保险一点。那如果说前高也没有，那至少我们可以放在白色水平线阻力的上方一点的位置。那如果大家想参与这些交易机会的话呢，非常欢迎各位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现在只要 KYC 入金$100，就会立即赠送你$1000价值的比特币合约仓位，而且这是真实的合约仓位，也就是你只要赚钱你是可以直接提币走的，你亏钱也没关系，因为这本来就是赠送的仓位。非常感谢各位，非常欢迎各位可以帮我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拜拜。